你好啊，朋友们，今天这期值钱了，我来手把手带你做一个企业用的专属 AI 智能客服。最后呢，我们会把它对接到公众号、小程序或者是抖音企业号、私信等等都可以。它可以根据你的业务知识智能回复，然后还自动把用户的提问记录成一个表格，让你轻松的追踪和优化。视频稍微有点长，但是操作很简单，包你学会。那点好收藏关注赞，我们开始吧。第一步，准备自己业务相关的资料。我这里呢，为了给大家演示，特意开了一家秋之2046未来线上商店。那我呢，准备了几份常见的资料啊，这里有这个商品的基本信息的表格，就是 SKU， 卖的呢都是些非常高科技的玩意儿哈。那然后呢，有这个常见问题的表格，还有售后手册、商品使用说明、品牌介绍，甚至还有一个招聘合作信息的一个文档，挺全的了啊。大家呢，到时候可以根据自己的业务和客服场景去自己准备。那第二呢，我们去字节跳动的这个火山引擎啊，买一个1块钱500次对话的这个客服大模型包，链接呢我已经放在评论区了。买完之后，我们就进到了这个扣子专业版的控制台了，再点这个选模板搭应用。进来之后，它这里其实有很多个智能体模板，我们呢就选这个官方出的智能客服助手，因为这个已经是字节内部经过了很多的不同行业的业务场景打磨过的一个模板了，所以我们只需要一键复制它，然后直接修改它就行。那复制之后呢，你进来我们会发现它是一个使用扣子的一个答疑客服，我们最后再去修改它这些客服的开场白。我们先看最核心的这个工作流。点进来工作流之后，看到这一堆板子连着线哈，什么意思呢？其实呢，就是说用户一个问题发进来了，就顺着这根线啊，先给这个板块处理了一下，那处理完呢，那再给它处理一下，再给下一个，就这么传下去，最后回答给用户。那么我们来一个个看看这些模板的节点都是干嘛的。首先第一个叫开始，它其实很简单，就是负责呢接收一个用户的一个问题，收到这个问题之后呢，它就直接传给下一个，这个叫搞意图识别的一个大模型了。这个模型做的呢，就是分析一下用户问的这个问题，它到底是不是询问产品相关的东西呢？它就有可能得到2个不同的回答。如果不是问产品的呢，它就给上面这个大模型，让它给它打发，告诉用户说，那个你只能问我产品相关的问题，我不跟你瞎聊。那如果是问产品相关的呢，它就会给到下面这一串。那先给的第一个大模型，它先做的一个事儿是，我把用户的这个问题我先理解一下，然后呢，我改成一个更加明确的一个问题，给下一个人去搜索相关的信息。因为用户有时候问的问题其实可能有时候表述的非常的模糊，所以我们得用大模型先给它改写的更清楚一点，后面才比较好去搜索。那改写完之后，就拿到了一个清晰的问题，给到下一个节点。这个节点呢，就是去我们的业务相关的这个知识库里面去搜寻一下子，把跟这个问题相关的一些资料都给你找出来，然后给到下一个 AI。那下一个 AI 呢，它其实就是最主要的来组织回答的一个人了。它会拿到用户最原始的那个问题，然后他也拿到了知识库里相关的答案，他来给你组织语言返回给用户。其实到这里，用户就已经该得到答案结束了，但是我们商家呢还得往后再走，记录一下子。所以呢，下一个节点它是一个异步的操作。异步是啥意思啊？它就是说走到他这儿就不用等他了，前面的这个答案就先把后面的流程走了，直接就发回给用户了啊。他自己呢在这慢慢操作，他呢就开始把用户的问题和这个 AI 的答案给它做成一个固定的格式，再给到下个人。最后一个节点呢，就是把他拿到的这个格式化的问题和答案给自动的存到飞书表格里去，这就整个结束了。那我们呢得去把相关的信息都改成我们自己的，别着急，一个个来吧。那第一个我们就不用管了，都是收到一条信息嘛。那第二个意图识别，我们可以看看它是怎么做到的。那点开之后，你看它这是一个豆包大模型，然后这里写了2种意图哦，那我们就把它改成一个是关于秋之2046商城的问题咨询，一个呢就是非秋之2046的咨询。那大模型是根据什么识别的呢？我们再点开这个高级设置哦，无非就是一段提示词嘛，告诉这个大模型说这样的呢就是正常咨询啊，这样的呢就是闲聊。那我们也给它改掉，我们只有提这些科技产品的时候啊，它才是问。那问什么天气什么的啦，就不是。OK， 那我们再看上面这个，如果它不是问秋之2046的，怎么回答呢？
哦，它这儿又有一大堆提示词，写的非常全啊。那我们呢，就是按照它这个格式把自己的资料填进去呗。我们就把扣子改成我们自己的简介，或者呢，就直接把这一整段都拷贝给 AI， 再把我们自己的相关信息拷给 AI， 让 AI 照着这个格式给你替换进去。那我这边已经改好了，给它粘贴进去。那再然后我们看下面这个改写问题的节点，它也是一个 AI 和一个提示词哦。你看这个提示词要它理解一下问题啊，再重新描述一下，甚至呢还提到了说要结合上下文。OK， 那我们也只需要把这些例子改掉就行啊。这儿我就改成我的商品，比如说啊，用户问了，先问反重力鞋多少钱啊，再问一句那个能飞多高。那就要 AI 知道用户问的其实是反重力鞋能飞多高，就这个意思。好，那改完之后呢，我们就来到了我们真正的知识库环节。这里呢，我们其实需要先上传一下我们的资料才能添加进来。我们点左上角这个回退啊，就退到我们的个人空间里去。在这个工作空间里，我们点这个资源库，再点加一个资源，选择增加知识库。这里呢，我们再选择一下文档的格式，我先上传一个表格吧。那秋之2046的商品信息，再给它弄一个图标。下一步，好，在这里呢，我们把商品表格给它拖进来。再下一步，它就自动的识别到了我们表格的这个类目。然后呢，我们得选一下查找这个表的时候呢，是根据什么来搜索的？那我预测啊，大概率就是产品名了。比如说用户会问啊，那这个隐形斗篷多少钱？这个就是根据产品名来搜的。所以我们把这个勾上，再往下一步，然后预览一下，没问题啊，就是这些奇葩东西。再下一步呢，它就自动的在处理数据了，我们也不用等它，直接确认就行。好，那文本格式就更简单了，我们传进去，再点下一步，让它自动的分段和清洗，再确认即可。那我们把自己所有的文档资料都传进去之后，再回到这个资源库，点到我们的工作流里面，再回到这个节点，就可以去添加我们的业务知识了。OK， 把它老的这些都删掉。好，那再下一步啊，它就拿到了用户的最原始问题，也拿到了刚刚这个知识库里的答案了。所以它要来组织语言。那我们看到这儿，它也是一个长长的提示词。细看的话呢，其实前面这些我们都已经改过了，无非呢是它后面这里多了一些回答的示例和使用句子的一些限制。我们其实就改它这些限制嘛，或者说我们不用示例其实也没关系，删掉就可以。OK， 那这个异步函数呢，我们就不用去改了，直接到最后一步写入表格。因为啊，得把这个问题记录到我们自己的表格里去，所以我们要登录到飞书的开发者后台，然后点这个创建企业应用，起个名字，然后再点这个管理权限，我们直接搜这2个权限，然后把它都勾上，批量开通，这里直接点确认就行。再到这里去点创建版本，然后写一个版本号，发布一下就可以了。再然后建一个表格。我们先回到最开始的那个链接，选择使用教程，然后查看教程，再往右边选择了一个创建飞书多维表格，点击这里进来呢，就复制一个模板，然后再在这个左上角这3个点选到更多，添加到文档应用，选择我们刚刚的那个应用。OK， 自动填表就已经设置好了。那我们回到工作流里面，看它这里想让我们填几个 key， 其实呢就是我们刚刚创建的那个应用的凭证。我们再回到这个开放平台，在凭证和基础信息这里，把这个 APP ID 和这个密码分别拷贝下来，粘贴到这里，然后去我们刚刚建好的那个飞书表格，点击分享，复制这个链接，然后把它粘贴到第一栏里面。OK， 一切就绪了。那我们来测试一下秋之2046这个品牌是什么来头？如果没有知识库，那他肯定是不知道的。OK， 他会回答：秋之博士2046年创立，要打造一个星际商业平台。这个呢，确实就是我们资料里的内容了。那我们再问啊，今天天气怎么样？你看看，他就拒绝回答了。OK， 点击右上角先发布工作流，我们最后再去智能体把开场白这些改一改就可以发布了。好，这个改成秋之2046商城。预设的问题也给它改成秋之2046。好啦，那现在呢，我们就可以点击发布了。这里的平台其实都是可以一键发布的，我们就来一个订阅号吧。这里啊，需要我们配置一个 APP ID，
按他的这个说法呢，我们去公众号平台里面按这个路线找一下，设置与开发，然后基本配置 OK APP ID， 拷贝过来之后保存一下，然后点击发布。最后我们再在公众号上试一试啊，你们有哪些商品啊？哦，有这么些。行，我们来问一下这个心灵感应头环是怎么用的。这个继续呢是订阅号的一个限制，其他平台是没有的，我们就说继续就行了。哇哦，可以用来团队头脑风暴，挺先进的。还有注意事项，让我们要尊重他人的思维隐私。那它跟用户的所有问答呢，同时也就保存到了我们的表格里，还会自动给标注上问题类别和是否被解决了。好啦，秋至2046的商城小助手就上线了。这个降本增效神器，如果对你有用的话，记得点赞、收藏、关注哦。下次见了。